金钱看齐，墙上写着金项链的三十二岁了，装个当朝富马郎的齐君王啊，满皇上的回二岁了，装个当朝金钱看齐，墙上写着金项链的三十二岁了，装个当朝富马郎的齐君王啊，满皇上的回二岁了，装个当朝金钱看齐，墙上写着金项链的三十二岁了，装个当朝富马